台湾蓝雀喜好成群活动，当它们移动时，常拖着长长的尾巴，一只接着一只，缓慢而优雅地划空而过，所以又有人称它们为等威丁。前几年，台湾蓝雀成为台北市的市鸟，而今年经全民票选，台湾蓝雀又入选为台湾最具代表性野生动物之一，可见台湾蓝雀深深受到大家的喜爱。